光复乡台九线与林森路口大小车祸事故频传，上个月27号就发生一起死亡车祸，也引发县议会议长以及地方所会高度关注。今天上午邀集了公务局公务段、县府交通科以及县警局交通队现场会勘，经过讨论决议，全天候号志灯管制之外，公路局以及乡公所也将进行路口分隔岛植栽移除修正，避免阻挡交通视线。有2件，哦，110年总共发生5件，那在111年的时候发生 A 副交通事故5件 ，A 三交通事故1件，那今年到现在已经发生有 A 1的交通事故1件 ，A 21件跟 A 三2件。近3年来，光复乡台九线段与林森路三叉路口大小车祸事故频传，甚至上个月27号还发生一起死亡车祸，也引发县议会议长张俊以及地方所会的高度关注。今天上午邀集公路局公务段、县府交通科以及县警局交通队现场会勘。如果老人家走到一半就红灯了，做行穿的话，有一个困难点，因为这个是一个三叉路口。县议员柴宜静日前也针对了该路口与立委陈莹会刊提出路口交通环境的改善建议。我们当时也是希望去改善这个路口，它现在是比较有一些有待改善地方，例如说二段是转弯处哦的标示不是那么清楚。除此之外，针对路口交通号志灯分段管制，地方所会认为不妥，建议改善。全天给它开可以吗？这个路段是一个大转弯，而且有它的差别，对，24小时开启是合理的。因为该区主干线台九线与林森路为一个弯道岔路口，容易造成南来北往车辆交通视野上的死角，增加交通事故发生的几率。我们是不是可以请开口厂商，就是针对于这一段部分的路数，我们给它修宽一点，让它的视线可以好，让开车民众的视线可以更好一点。它桥木的部分还是就是回归工作了，没有，就是说你们去做一个简单的修剪这样子。不论是地方所会首长代表还是县议员，公路局、县政府交通科以及县警局交通队共同探究该路口交通环境设施优劣，对于相关防治改善措施与方法交换意见，热烈讨论，最后也做出初步决议，开放路口全天候号志灯管制，植栽路树移除修剪优先处理，后续路口整个区域的交通号志设施、交通动线以及行穿线设置等等的议题，各相关单位也将进一步研议改善计划。记者石玉兰光复采访报道。